不说话是什么意思？哎，你不要以为我只要你说一句你喜欢我，我就立刻取消和画册里的赌注，一句就好，好不好？你说啊！好痛啊！你放开我！你说啊！你说你喜欢我！ 你为什么非要选择泪？为什么一定要是我的兄弟啊？我真是个傻子，我为什么非要喜欢你呢？又土又难看，大饼脸水桶腰，还没脑子。 确定要和雷一起跟我打桥牌？是，我也愿意接受这副牌的赌注。那万一你输了呢？我会认真学，不会输的。那你到时候可别哭着后悔。还有，比赛我是不会手下留情的，你做好心理准备吧。